早上的8:31，大家早安。这是第五天在卓绿绿 FB 个人脸书来做快闪直播，回馈给大家一个礼拜的陪伴，写字或者是画图。那今天呢，我们很开心的接到一个委托的单子，就是在国中会考5月之前呢，绿老师要来客制化送给好朋友的学生的红包袋。那虽然说绿老师的文创都是那个自己人在支持，但是绿老师也是做得非常认真哦，所以今天也把我做这个文创的过程，它的繁复的一个就是道具跟这个怎么去制作公开，然后让好朋友们知道说原来文创的背后啊是要付出这么多的心血的。那也希望收到这一个就是金榜题名红包袋的孩子们呢，都可以感受到老师对他们的爱，也可以感受到呢文创者设计师本身最大最大的诚意哦。因为每次接到委托单，我都会很细心的跟我的这一个买家来做沟通，然后可能花上一天的时间。所以有时候我们在买一个文创品啊，我们会觉得说诶，为什么文创都特别贵？因为事实上我是接受了就是一个文创大师的课程受训，他说文创从开始到结束，从发想到完成，时间成本也是要算进去的。所以我们收买一个漂亮的文创品，它其实是一个生命的艺术体，那会让所有的人感到喜悦，让所有人感到满意呢，就必须花很多心思去思索，去寻找，然后去这个把所有东西都结合。所以我们今天要制作的是金榜题名烫金红包袋，再加上剪笔缠绕瓜牛，好，就是慢慢爬呀爬，也可以爬到金榜题名的概念哦。那使用的是变体书法字，变体书法字要用这个胶水笔，然后会使用到乐风枪，然后会使用到这个烫金粉。那我们等一下就是会公开我们的制作过程哦，所以我这个文创人呢也是真的不藏私啦哈。好，那我们使用的是高级的红包袋，也不是随便有毒的这一种。好，那我们现在先来做一个第一个示范，就是必须要先写上这个变体书法字。那这个是胶水笔，无毒的，无毒的，一支80元。好，所以呢其实如果要写大量红包袋也是要多优比几支以防没有水这样子。好，那我们现在呢要写的是金榜题名，金。那你们那边看的时候呢是没有颜色，看不到我的字的。好，那因为是手写的关系，每一个红包袋都不会一样哦。好，那接下来我们是撒粉。那这个粉一罐呢，因为它还是无毒的，好，是好几百块，是这个日本不透明金粉，好，然后日币550 ，OK。好，那如果觉得不够浓呢，我们可以再第二次撒粉，慢慢的慢慢的。后来我才知道一件事哦，把余生啊浪费在美好的事物上，这个时间成本啊就是自己甘心的嘿。所以做文创真的赚不了什么钱。好，那我们现在已经都上去了对不对，那先把粉拿到旁边去，因为我们现在要加热。加热的时候呢，这个热风枪这一支2-3千块，它这边会告诉你烫口，好，
那就要小心的，然后要来吹了。那因为我现在是做直播，所以我会拿一支木头棒压住它来吹。烫完了之后呢，可以看到整个字啊非常的立体，有没有？整个都是浮雕的状态，大家可以看一下。哇哦，好烫哦！好，那我们接下来用另外一支笔来画这个马瑞书。那绿老师会用三种图形来设计，第一个是马瑞书，第二个是春天，好，第三个就是我们的小瓜牛，好，就简单的三个图形，然后现在我再把粉撒上去。那大家可以去网络上 Google 这个 EMBOSS， 在博客来书店就有在卖这种粉，你进去就可以看到它的定价是真的是蛮贵的。那我们这样一个红包袋的粉量其实还算蛮多的，但是很值得。好，那我觉得哪边撒的不够再第二次，绿老师就是很大方，有没有？那如果你怕浪费啊，其实就是可以垫一张纸，好，在下方。那我等一下如果有屑屑啊，好，你就可以把它扫一扫。那绿老师是会用这个小小的这个小刷子，然后把它的粉刷下来。那现在热风枪在国内非常多啦，哈，大家可以自己去选。但是因为我都是买给学生用，所以我都会用安全无毒的。好，我们也是在第二次，记得哦，那个很烫哦，所以手不要靠近。好，这样子我们的烫金啊，哦，整个都是立体，摸起来就是好有质感哦。那接受委托呢，绿老师当然是很开心啊，但是呢就是文创归文创， business 归 business， 好，然后情感归情感，所以呢绿老师呢就是这一次啊会就是做政治的动作，政治的动作就是会把这个孩子们的姓名呢写上去，让他觉得我好像真的这个红包袋呢是属于我的，好，所以呢来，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把孩子的名字写上去。因为事实上呢，就是当一个红包袋上面有自己的名字的时候啊，就会怎么样？就会感受到这个是真的是我的，而不是去外面买的。好，好，那因为我们有各自法的关系，所以我们孩子的名字呢，就写单字。那这是这一批绿老师的第一个红包袋，好，所以算是非常重要的哦。好，那我们再来进行撒粉。所以你看，做一个还要花蛮久的时间哦。
但是值得啦，因为绿老师愿意把生命呢，就是花在值得的人身上，所以跟我购买文创品的人都是生命很有厚度、很有质感的人，所以我想要把我接下来的退休生活呢，跟这些人来交流。那你说一个月才四五单，怎能养活一个文创人呢？对不对？好，那这样子完成了，给谁？然后金榜题名这样子。那最后绿老师当然要在背面盖上绿老师出品的。那通常在盖这种印章啊，建议大家下面垫一个软布，垫上来之后呢，你在盖的时候啊，会比较清晰哦。好，你看，就这个印章会非常的清晰。好，那我们听一段音乐，大家休息一下。接下来呢，绿老师要在后面盖上绿绿娃娃。我们使用的是日系的痘痘印，好，就这样四个痘痘印300块，所以呢，绿老师给学生的一定都是最优的。那我们用的是这个黑色的，它是可以套在指头上面的，这样直接好。那我们来看绿绿娃娃，黑色的绿绿娃娃。因为红色的红包袋搭配的就是黑色的线稿，或者是金烫金是最好看的。好，那就先盖上去咯。虽然说印刷厂很方便啦，但是呢，就是自己做的就是不一样，所以我没有委托印刷厂来做烫金，我就自己这样慢慢做，少量的。还是大家去忙哦，因为我们的影片不会下架哦。好，那这个时候呢，再放上这个凸粉。好，再放凸粉的时候小心哦，左右的摇动。早安，美芳拜拜，静平早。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来烫金第二次。但是这个是烫透明金，好的，这样大家就可以看到了。这个红包袋呢，前面是烫金，名字，然后后面这里呢是绿绿娃娃，那最后绿绿老师呢？要赠字给孩子们，好。那所用的是这一款施德楼的无毒的。那我来找一下我的玫瑰金。Thank you.
这一排真的是蛮好用的哦，找一下玫瑰金这一支。对，好，那我一定要用金色的啦，对不对？那前面我是送给他，就是他们下定的，真的是订单客制化。老师只有跟我拜托是金榜题名跟缠绕图，但是我多了正字烫金，然后后面娃娃烫金，然后绿绿老师的，然后我最后这边要写追分成功。好，你看就可以比较出非烫金跟有烫金的感觉哈。好，这是金色的，那我们再用银色的。有步步高升的感觉有没有 ?FM20999, 耶、金色的也不银色的也不错哦 ,OK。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次接受委托的订单，已经完成了，做稿纲哎。好，然后我们要再赠孩子们，反正就是能赠绿老师就赠了哈。就是一枚呢常绿的蕨类，我最喜欢的植物硬戳哦。来，那我们现在盖一个印泥。那我们要选择比较深色的印泥哈。对，也是豆豆泥，豆豆泥 ,OK。看一下有没有绿色的。没有，这一块。老师寻觅一下我昨天有使用过的。其实我们看起来很优雅，对不对？整个工作台是非常的混乱的。好，来开张。那等一下也是要让它有凸印哦，好。来试试看，所以像绿老师演讲啊，一个小时是2000块的价嘛，是我没涨价哦，教育部的。如果你是体制内的老师哦，然后受邀到外，就是教育部的2000块。可是如果我们是业师啊，自己就可以开价。那绿老师一直保持着这种价位的原因，是因为我希望多多回馈这个社会这样子。好，那就是有一个你看凸凸的印有吗？超级美的，是不是很可爱呢？希望孩子们收到这样的红包袋会觉得感到开心。好，如果是你，你觉得这样一个红包袋要卖多少钱呢？绿老师跟你讲哦，你去网络上搜寻哦，只是用这个书法毛笔啊哈写，就是恭喜发财，这样子一个红包袋就50块咯。那如果说这样子有烫金，至少烫了1、2、3、4、5、6个字，然后3个图腾，再加上烫了2个图案又正字的话，来大家一起来做估价王吧。姑姑看好，那我们今天的课程的第一阶段呢，就是跟大家来分享金榜题名，绿老师接单了，谢谢仙女下单。好，那我们的第二阶段呢，就是要跟大家来分享，我们平常呢，如果真的也很想烫金送给自己，
那我现在选择红色的卡纸，好，那也是一样，用我们这个胶水笔，它这款胶水笔都是80块 ，OK。好，有三种不同的头啊，有这一个就是麦克笔的，然后跟软笔的，还有这个圆头粗跟细的，好，那还有这种扁的，好，两边都是扁的，所以我们现在可以来看一下要怎么做。好，那你有今天想写字的人呢，现在就可以跟着我一起写了，我要写大一点。那现在要跟大家做一个功课咯，来，如果你今天看了绿老师的课程，觉得烫金超棒超好的，可是并不是每一张纸都可以烫，看像这一张纸呢，它烫上去是这样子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有一点像那个铁，好，铁的那个扁额铁烙的感觉，可是这个字就不清楚，可是比起我们的红包袋是不是就非常的清楚，是不一样的感受哦，哈，所以要慎选自己的纸张，你的纸张呢要能烫得上金，就是要做测试，人生就是不断的在测试嘛，测试自己的底线啊，测试自己的能耐，那纸张也是要测试哦，哈，所以绿老师接下来就是会测试几种纸给大家看，那其实这样的岁，我只是觉得也蛮美的，好，岁月静好，岁月静好，其实也不错啊，哦 ，OK。好，那我们来先来听一段音乐，现在是早上的8:54，哎，直播有一点久了哈，大家先休息一下 ，OK？ 好，来，我们来听2022年抖音里面我最喜欢的一首歌《飞鸟和蝉》。最大初恋
早上的8:56，今天跟大家分享了烫金，好，跟这个直接用墨笔来写的一种感觉。那大家可以多测试一些纸张，那我们最后等一下还是会来再测试一下别的感觉，好。有在看直播的朋友们也可以跟绿老师互动哦，你觉得这样子的一个烫金的作品红包袋你会花多少钱去买呢？这一支是无竹60号金色中字的笔，那很适合写小型书法。如果喜欢烫金朋友，但是手边没有烫金的东西，事实上是可以用这种笔来那个的，过过干瘾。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也是要来再来测试一下，用这个印泥呢，哈，来测试这个透明的凸印，看看这张纸是不是真的是，就是烫不上去。白绿老师很喜欢测试给大家看，为什么？因为这是我们的课程啊，对不对？好，早上的8:59了，我们即将进入课程的尾声，很高兴今天可以跟大家一起来玩烫印哦。哇，果然失败。好，这个时候就不要再盖它了，我觉得就做另外一件事咯，找一个漂亮的贴纸，不要太大，哎，找一找，哎，这个蛮适合的，哎，把它放上去，有没有？做错没关系，弥补就好了，这是绿老师的原则。人生啊，一定会犯错的，如果呢一直很害怕哈，就会让自己呢陷入裹足不前，所以做错没关系，就是把它慢慢的补齐就好了。嗯，好，像这样子好吗？摆起来蛮好看的啊，对不对？等一下来拍拍照。岁月静好，好，谢谢大家今天的留言，跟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哦。好，那我们今天就是跟大家分享了烫金，我们使用的是热风枪，好，然后有凸粉，有金粉，那在绿老师的私塾里面，这些都是安全无毒的。那很多特殊的笔，好。这些笔呢，一支一支啊，都是好工具，可以帮忙我们呢做好事。对，也欢迎看到这一则直播的伙伴呢，可以跟我一起来全民王估价一下，你觉得这样的一个文创品呢，你会用多少钱好来购买呢？感受一下我们这个大众普罗的市值，OK？ 好，
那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收听，如果你是在 FM2099 的 YouTube 频道里面看到，你还可以下载哦，欢迎你开启小铃铛，随时关注我们，注意我们的公益影片，吕老师会一直做公益下去的，拜拜。救命 Goodbye。哦，对了，今天下午5点准时上架绿绿私塾的 podcast， 是童话甜点，由小懒懒跟小喵喵的主持哦，欢迎大家收听哦，拜拜。